看，很简单，这不加紧了吗？刚才我把这个已经怼平了，这个不已经怼回去了吗？一个个怼，看没了？这个还没怼，这不还挺厚吗？从这个角度看，我还看不清，这录像能看的，这还挺厚，没怼。这刚才我把这个怼回去，就这么跟你说吧，比想象的简单多了。你搁手上不是费劲，但是你要使这个工具，轻轻的几下子，一点也没使劲。看，我离拧操作，能瞅清吗？一个手操作，没问题。快拧个头。行了，这就挤回来了。完了，清理这块的时候，这个塑料的胶片别磨坏了，又透气了，灰尘就进去了，就容易影响刹车功能。千万注意这一圈别碰，别把它损坏了。这个不也妥了吗？这也挤回去。我来看看那个刹车液。刹车液也没冒出，哎，上来了啊！原先是空的，现在上来了。这边上来了，完那面也留有余空，也满了。那边这边是右，左轮还没换呢，左轮换完以后就把它挤上来了，刹车液几乎就到这个位置，也不用加，千万不要加刹车液。这个最主要的要把它打开，透透气。很简单，一个手可以操作。它这个原理，它顶着这个刹车，把它顶出来，就夹住这个刹车盘了，那样就这道理，顶住了。现在几乎是平了，进去了，大功告成了。先头我打算用这个工具凑合来的。假如你们不买这工具的话，你家有那个长螺杆也可以，长一点的，这个稍短一点，把它卸下来，卸了以后整个垫片往里一挤就行。我这稍微有点短。我先头试了，这工具不行，我想将就这个螺杆，这螺杆短点的，还是短的。有个这么螺杆，找个垫片就很简单，就可以自己配。我买一个也不贵，14刀，往后经常用，省事儿。手艺不够，工具来凑。下一步就安装了。大功告成了。还有一件事就是安完以后，检查都没问题了，完了把这个刹车液的盖上。一定有个重要问题别忘了，要踩刹车踩3到4下子，因为让这个制动闸要归位。不踩刹车不行，必须得踩。踩完了以后，它这个刹车功能才开启。千万别忘了，这个时候你千万不能踩刹车，因为这没安装，你踩刹车，这个就掉出来了，掉出来想回位相当困难。千万注意，朋友们。